谢花卉博览会后里呢，就是其中一个重要最重要的场地，就是莲台岛立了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很高兴有这么多朋友来参加。这样我看到背景的话，高中的时候呢，我高中呢骑了一次马，然后呢一下马之后裤子就破掉了。那我们今天的天气啊，跟昨天一样，都非常的适合大家一起采接。那很欢迎呢大家来参加我们今年花卉艺术季所有的活动。我们总共有53个场地之多，有办了200多场的活动，现在才刚刚开始，从现在呢一直到12月底，我们的活动非常之多，欢迎我们所有的朋友关注我们所有的活动的资讯来参加活动。那我现在呢就在这边宣布我们2016年花都艺术季后里区花街彩街游行正式开始，请收花各位热情掌声。好，现在呢我们要邀请到那同时我们这个花车子漂亮的，我跟大家来一个拍手之一的日白相见的这个花车，待会儿跟着我们走。我也是往那边走。在行车看到还有我们的司机骏马，我们现在往前走的时候呢，这就是我们的前导旗，带领我们